来放一个开场的音乐，我们先把场子把人气上了10万人好吗？把人气上了10万人，我迟到几分钟告诉我。我迟到15分钟啊，来迟到15分钟，我来转15个圈啊。怎么办？你们还一个，你们还一个给我，多转了一个圈咋办呢？就自从我跟你说用相机播过以后，你再用手机播，你觉得自己好像看不清楚一样，真的没有办法了。真的，我真的明白了一个道理，就是一个人从简单到复杂很容易，可是从复杂到简单却很难哦。你们数得很清楚吗？数了我转了16个圈，多一个算送给你们了。嗯呐、啊，你再让我转，我也可以转。你们想看我转，我可以再转的。哦，可以算到明天少转一个是吧？明天我不迟到，明天不迟到，好吗？明天不迟到啊，家人们。等一下8点钟记得送出你们的人气票啊，记得哟。来，在直播间，在我们的那个家里直播的时候，咱们就装可爱好不好？装可爱有糖吃。装可有糖吃啊，家人们！来一首好听的歌好不好？来一首好听的啊，倒转一个圈啊！你当我傻呢你？今天还没有户外直播吗？没有，谢谢静然哥。来，我们唱首歌来。本张专辑有小。再说我迟到，我已经惩罚我，他们已经惩罚我了。没看到的说明你们也迟到了。为您独家放送小黄 QQ 243。来，我来装可爱，在室内装可爱的。002009。欢迎大家回家。以后不要转了，不行，我要转。来，家人们，我们来唱首歌，开个场好吗？哦，护花使者，哦。来一首，自由飞翔好吗？这是飞行过一路的方向，让我不停琢磨。Yo yo baby come on come on， 是谁在唱歌，温暖了寂寞？白云悠悠，蓝天依旧，泪水在漂泊。在那一片苍茫中，一个人生活，看见远方天国那璀璨的烟火。Yo, yo, go, go. Yo, yo. 一路的方向还有婆娑轻薄，转了念的像那些是非因果。一路的方向让我不停琢磨。Yo, yo.是谁听着歌遗忘了寂寞，漫漫长夜一路芬芳，岁月曾流过。在那人潮人海中，你也在沉默，和我一起漂泊到天涯的交错。
首自由飞翔送给大家。哎呀哈哈，哎呦，我跟你说啊，用这个相机播啊，要随时注意自己的脸部表情。像我这种人是这，哎呀，谢谢船长哥。像我们这种就是脸部表情比较丰富的人，其实在相机前面播是挺吃亏的啊。这相机前面播就是像那种脸上不要有太多表情的人会比较好看。就我大笑，我大大大。各种表情太丰富的人，然后就很丑。谢谢船长哥的这个直升机队啊，感谢。来，昨天放鸽子了，来说清楚啊，我怎么放鸽子了？我一直说每周六是我休息的日子啊，是不是？每周六是我休息的，昨天是为什么？名字改不过来，大家也知道这两天比较敏感，名字改名字会比较慢，所以昨天一直改不过来，我都急死了。知道不啊？来唱歌。哎呀，这在室内一个人坐着，这人气太难了，秒针不唱啊。现在又唱秒针了，明天我又唱啥呢？真的是天天唱啊，我都要该隔一天不唱啊。家人们，周六是坑外婆的时间啊，坑外婆的时间。船长哥你怎么知道我要坑外婆啊？都飞翔，怎么不户外？天天就问这个，怎么不户外？天天伤我的心，你们，你问这个话伤我的心，你知道吗？我是不能户外，我不能户外，我不是我不想户外，不是我不，是我不能。谢谢华哥，坑外婆，随我去远方。来唱首其他的歌好不好？梦里水乡，是不是？来首梦里水乡，来，好久没唱梦里水乡了，来首老歌 DJ 版的梦里水乡。谢谢华哥，啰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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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啰，来一首梦里水乡送你们。一二三，世界上还有我们这样的孤男寡女吗？淡淡相思都写在脸上，沉沉离别背在肩上，泪水流过脸庞，所有的话现在还是没有讲。暖暖的午后，闪过一片片粉红的衣裳，谁也摘不走那扇古老的窗。玲珑少年在岸上守候一生的时光，为何没能做个你盼望的新娘？淡淡相思写在脸上，沉沉离别笔在肩上，泪水流过脸庞，所有的话现在还是没有讲。看那青山荡漾在水上，看那晚霞吻着夕阳，我用一生的爱去寻找那一个家，今夜你在何方？转回头迎着你的笑颜，心事全都被你发现，梦里遥远的幸福它就在我的身旁。谢谢路上哥，马路上哥好久了，路上哥支持我好久了，不点点我的关注好吗？点点我的关注哟，等一下马上要八点钟了哟，来，已经7:59了，马上八点钟准时秒把你们的人气票免费的送一送好不好？免费人气票等一下秒送出来，八点钟哦好不好？
然后跟大家说一下啊，就是大家肯定想着，哎，你怎么不去户外呀？哎，你怎么不知道舞台呀？因为我一直跟大家说的，我的家人们就是有时候他们喜欢跟我单独在一起待，所以呢，有时候我们偶尔就一周的话，咱们得要播一天嘛，那个福气啊，多发一点也挺好的、啊。给大哥喊喊关注啊！榜上的咱们榜一榜二榜三关注点一点好吗？哟啊，不喜欢不喜欢你来干啥呢？不行，只能扣喜欢，不喜欢的不准扣字。喜欢，来我来唱一首这个好好好好玩的歌嘛。真的不容易啊，真的不容易，家人们，哎呀，不容易。喜欢喜欢喜欢，我是哪里胖了呀？我这哪里胖了？你告诉我嘛？你看，你就没胖啊，就衣服小瘦了，不是人胖了，是衣服小了啊！来一首《真的不容易》送给你们，一首开心的歌来，真的不容易啊。特喜欢，我不胖，我站起来给你们看啊，看我胖不胖啊？你看多瘦。盼了你那么久，我梦你那么久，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。每当夜深的时候，说想你的时候，分分秒秒期待着你给我的温柔。想了你这么久，我想你那么久。不知何时才能把你拥在心里头，期待也就能和你一生长相守，只想一世一世拥有着你的温柔。我爱爱爱你，我爱爱爱你，话虽简单，真的相爱没那么容易。我爱爱爱你，我爱爱爱你，我会珍惜和你一起的点点滴滴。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，每当夜深的时候，说想你的时候，分分秒秒期待着你给我的温柔。等了你那么久，我想你那么久，不知何时才能把你拥在怀里头，期待只能和你一生长相守，只想一生一世拥有着你的温柔。珍惜和你一起的点点滴滴，我爱爱爱你，我爱爱爱你，茫茫人海和你相爱真的不容易。我爱爱爱你，我爱爱爱你，我会永远把你藏在我的生命里。哎呦天哪，可爱装的我呀，真的是可爱吗家人们？我这可爱装的还可以吗家人们？我这装可爱的时候我这顺手就捏来了，说明我本身就很可爱啊。本身就很可爱，是不是？感谢给我开通会员的家人们，感谢你们，还有感谢船长哥。我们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想唱一个，继续唱个可爱的熊猫叫好不好？是什么衣服肥肥？那太性感了肥肥。哇肥肥你穿的是什么肥肥？要不要看肥肥还是看花生？告诉我看肥肥还是看花生啊？花生。花生啊，学猫叫好吗？怎么又有人说富贵是我呢？你们怎么，你是啥眼神呢？你告诉我啊。耳屎好大。二十都能发现啊！你有透视眼啊你！你透视眼啊你！现在也在播。
来，我们来唱一个小猫叫来。继续可爱起来，今天我是你们小可爱，又叫什么好吗？我是你们小可爱咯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，我的心脏砰砰跳，迷恋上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我就喵喵喵。我抱不住他，他真的是要干哈，他天天就想站这里，他天天有时候我懒得想去猫，我只有一个手，我抱不住它。你总是温柔的，能把我的心融化掉。什么？你能不能给点面子？你能不能给点面子啊？啊，能不能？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闻你身上，我都变成你的猫，躺在你怀里睡着，每天都贪恋着你的好。哎呦，他突然尖叫，打嗝。好无奈啊。有时候我懒得像只猫，脾气不好时又张牙舞爪。菲菲，当你上场了。哎呦，哎呦我的天哪，哎呦我的天哪。你不说爱我我就喵喵喵，被迫鹰眼的花生一起喵喵喵喵喵，我要抱呀抱呀你，你却不让我抱你，你就像挣脱我的温暖的怀抱，我再也不想抱你了。我不抱你了，哇哦！感谢神秘人大哥，神秘人大哥，他不要我抱，谢谢神秘人大哥。肥肥和猴哥，你们俩可以上场了。你不行，你要把那个外面那个衣服脱了，不行。来，先让肥肥来吧。先让肥肥来啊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先让肥肥来啊。另外一个号是谁的呀？什么号啊？哎呦，八点钟了已经。人气票送一送。你的话筒呢？你的话筒去哪？话筒还没有一万人，还没有一万人。助理，快点，肥肥叫。人气票，我们一起送一送左上角的黄色爱心，点开免费的人气票，我们一起送出来。谢谢神秘人大哥。来吧，来吧，肥肥，来一起，来，今天入境你的话筒呢？为什么没了话筒？没了，谢。哎，可以开除了，肥肥，回去领工资吧，哈，把工资领了，走吧，走人吧。今天刚领了工资，刚刚领的工资是吧？啊？真的是啊，真的，我要他们去拿话筒来，然后去拿话筒来，然后今天跟我一起直播，然后他忘记带线了，杀了，杀了，他忘记带线了，然后怎么搞了？你来干嘛了？那你可以回去了。后面给你摇把手，你摇把手。那我们一起来跳个舞好不好？我们也跳舞好不好？要不要？会跳舞。啊，你觉得我教你这样？
来，做广播体操吗？啊？什么？哦，来，我们唱一个那个上次那个谁唱的那首歌，就是李鸽子唱的那首歌，亲爱的小妹妹，叫什么？路灯下的小姑娘啊，路灯下的小姑娘，把猴哥叫过来一起跳。一起跳。等一下，为什么我们俩会打你呢？为什么呢？啊，来。地方真的太小了，这粘不下。哪个伴奏？告诉我，上次哪个伴奏？那个马雨凡吧。来看看，是这个吗？来一首《路灯下的小姑娘》送给大家，是这个。Come on， 来 ，Let's go， 还没有送人气票的，把我们人气票冲到10000人助力好吗？一人跳一段啊。一人唱一段的来哦，唱一段。嘿，啊，原来你没有耳机的，你走开，你没有耳机啊？调不对。Oh my god， 你原来没有。重来，我来。不跟你们玩了，你们俩在这里搞得我的人气都没了，不让你们，不跟你们玩了。等一下打 PK， 你们俩再来啊，好不好？真的是，你们正在搞得我人气都没了。走开！一、二、三。在那盏路灯的下面，有一个小姑娘在哭泣，也不知道她从哪里来。哦哦，嘿，小姑娘哭得多悲伤，不知道是谁把她抛弃，她现在该往哪里去？哦哦，亲爱的小妹妹，请你不要哭泣，你的家在哪里？我会带人带你回去。亲爱的小妹妹，请你不要哭泣，我会用我的爱温暖你的心灵。哦，不要悲伤，哦，不要哭泣。伴舞，快点过来伴舞，让我带你回去。哦，不要悲伤。哦，在这个夜里，让我带你回去。别想休息，快点来，猴哥爸爸来一起来，你们俩到后面去跟我一起跳啊，来，一起来啊。嘿，在那盏路灯的上面，故意看不到你自己是吧？在镜头里面，快点。年轻也不知道他从哪里来。哇，把我的光挡了一半了，不要走。嘿，小姑娘哭得多悲伤，不知道是谁把她抛弃，她现在该往哪里去？哦，亲爱的小妹妹，请你不要哭泣，你的家在哪里？我会带你回去。亲爱的小妹妹，请你不要哭泣，我会用我的爱温暖你的心里。哦，不要悲伤，哦，不要哭泣，哦，在这个夜里，让我带你回去。哦，不要悲伤，哦，不要哭泣，哦，在这个夜里，让我带你回去。不准走，等一下我跟你讲鸡腿好不好？你不走啊，他走了就没鸡腿了啊。你有鸡腿啊，来，起跳。我的爱温暖你，就不要悲伤，哦，不要哭泣，哦，在这个夜里，让我带你回去，哦，不要悲伤，哦，不要哭泣。
在这个夜里，让我带你回去。没了，你在敷衍是吧？没有，扣鸡腿。把前面的水推干。你在敷衍。好，这一顿，等一下再看你的表现啊！啊，来，就这样子啊。这样子啊，猴哥没鸡腿啊，猴哥啊，没鸡腿。呼！啊！你接什么电话？你什么电话这么重要啊？再送人气票了，家人们，把人气票送一送。帽子的问题啊，那绿帽子没人看我了吗？不带了是吧？不带了，好，我不带了。1.3万人来。唱首歌，我不知道唱什么歌，我真的，我平时唱的太多了，我这在室内嘛，有时候就不想唱那么多，不唱歌嘛，大家就不想看我。唱一首什么歌呢？猴哥，来给我看一下有什么歌单可以给我看，什么歌单，我们可以唱什么歌呢？啊？失恋真凄凉吗？那就是，我没有那个伴奏啊。没是。嗯，没配是我天天唱，嗯，失恋阵线联盟吧。Love 吧，好吧。Love 啊，呀 ，Love。人气票1.4万人助力了，我们还有最后40分钟，我们继续往上冲一冲。黄色爱心点开助力打榜免费人票，我们已经送出来啦。船长哥，你是每次都点这些歌，很深的船长哥啊！船长哥，你是哪首歌难唱你就点哪首啊？你真的是啊！我一会儿跟你唱阿刁，我可以唱。我跟你说，阿刁真的简简单单的，一会儿安排啊！现在不唱啊，等一下先啊！我现在上个人气先啊，好不好？来一首，这个歌也不唱人气。一会儿跟你唱阿刁好吗？好傻子就唱，没答案没答案，真爱在哪？我的爱我的爱，难道是他？用力想用力想，没有回答，百分百恋爱会是理想。每个女孩都在期待完美的爱情，小心翼翼有些下去，聪明糊涂心，我的完美证明天赐男友是你。塔罗牌的答案很诡异，你的距离和我只差0.7毫米，我的肩膀像在牵起你也一起，我能感应彼此心跳是一样频率，满分爱情透过连你女里有垃圾，100%其实在意你的心，跨越1厘米那是理想标的，我的眼神里不是透露着讯息，我的心 love 恋爱100%其实在意你的心，不得不伤心，幸福就在附近，有一点暧昧偷偷独自的开心，整个世界 love 谢谢闹闹，感谢闹闹，这个只能唱一段啊，真的啊，谢谢闹闹，还感谢陆山哥，感谢，来个嗨的吧，我觉得我这不嗨嗨的，好像今天还没开始开场一样呢，还没开场呢，你不唱你的样子，开场，我开个场，还没唱嗨歌，今天还。来首什么嗨歌，家人们啊！狂浪不唱了吧？他们说我还有一个号在直播，帮我去看看是谁。
怎么还有一个号在直播？下播了啊！阿刁啊，来直播间，9.3万人，我看看有多少人想听我唱阿刁，有多少人想听我唱阿刁的，来告诉我，来扣一波想听好不好？我看看有多少人，如果很多的话，我来唱阿刁，行不行？人气票1.5万，祝你的我们继续往上冲一冲。谢色彩哥，我们人气票1.5万人一起冲2万人助力好吗？要不要听阿刁？要不要？要。你真的是，你真的是啊，可以，我可以唱阿刁啊，只是我平时唱的不唱这些歌而已，我只是平时不唱这样的歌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般不拿出来唱，你知道吗？我先问一下神秘人大哥，0735大哥，你想听阿刁吗？想看我翻车吗？想看我翻车开始想保护嗓子。没事，我跟你说，昨天休息了一晚上，今天嗓子特别亮啊，今天嗓子轻轻松松的，我跟你说真的，我能够休息一个月，我嗓子就完全不是像这个样子。谢谢云响董事长，感谢。来阿刁，这人气太少了，我跟你说，人气没到10万的唱阿刁，我就有点那个啥，可以说不一般就唱啊 ，yes 啊，大哥都喜欢这首歌是吧？啊，大哥都喜欢这首歌，谢谢云响董事长，感谢感谢感谢。哎呀，这是个美女董事长啊！哎呀我天，来阿刁准备好人气，我们上到10万，我来放啊。能不能往上走一走？来，你拉一下人气票，交一下来。人气票还没送呢，我们送一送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咱们头顶上黄色爱心打开。哎，看不到啊！等一下，全爆了，全爆了！你帮我按一点，按一点。来，我们打开头顶上的黄色爱心。打到哪去了你俩？头顶上黄色爱心是助力打榜，免费人气票在下面，这里送出来，免费的人气票送一送。感谢神秘大哥。哎呀我天，谢谢董事长姐姐。哎呀我的天，看来大家都在等我翻车阿刁，来就给你们翻个车吧好不好？如果到最后面阿刁翻车了，不准录屏，不准录屏，谁都不给录屏，听到没有？哎呀我好紧张啊，好紧张啊，9.7万人啊，10万人看我翻车阿刁。还有一件事，我希望你们不要拿我去比较啊，好不好？不要拿我又跟这个高手比，跟那个明星比啊，我不配，我不配跟他们比啊，我就是我，不一样的烟火，不要拿我比啊。来唱首阿刁。准备了啊，阿刁来，轻易不唱这首歌，我跟你们说啊，来，能听到的就是有福气的，听到我的翻车是有福气的人来。阿刁住在西藏的某个地方，土著一样迁徙在山顶上。阿刁打造石门前铺满阳光，打一壶天茶，我们聊着过往。来，所有人不要走，看我翻车啊，好不好？阿刁，你总把自己打扮得像男孩子一样，可比格桑还顽强。
秀，你何时下山，记得带上坐马达，灰色帽檐下凹陷的脸颊，你很少说话，简单的回答，明天在哪里，谁会在意你，即使倒在路上。怎么还没到那个高音呢？还没到高音，怎么回事？都等着啊，等着等着等着。不留在这里，可我还是不会因为痛就放弃希望，受过的伤长成疤，开出无比美丽的花，受过的伤长成疤，开出无比美丽的花。阿刁，明天是否能真敢爆发，你习惯孤独是一种信仰。阿刁，不会被现实磨平棱角，你不是世界的人啊，没必要在乎真相。命运多舛，痴迷淡然，挥别了青春，数不清的车站，敢于平凡却不敢平凡的溃败。你是阿刁，你是自由的鸟。你真的，我都翻成这样，你说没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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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没翻。怎么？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，好的。你是最。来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来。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刚刚没弄好那个声音。我唱了上去，猴哥，我是以前是不是唱上去过？我以前唱上去过，但是有一年没唱唱。你是阿刁，你是自由的鸟。你们太假了，你们两个，我知就知道，我知这。为你的勇气鼓掌。不行，我再唱一次。今天唱不上去，我就一直唱。来。一票也是啊，我们左上角的黄色爱心点开。我不行，我不服输，家人们，我非要喊上去。我的嗓子已经不行了，我还是要喊。你是自由的鸟。其实别人是用假声，我用真声喊是喊不上去的，你知道吗？你是自由的鸟，不就不就上去了吗？来，我再来一次。用假声来。你是阿刁，你是自由的鸟。拜拜。拜拜，这首歌再也不唱了。谁让我唱，我跟谁急，我跟你说，我跟谁急，我不玩了。就这样，换一首。
榜一大哥点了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，来，真的是我跟你们说真的已经不行了，嗓子已经破烂了，破烂捅嗓子。最远的你，谢谢谢谢云翔董事长，感谢感谢感谢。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，来，哎呀我的天哪，以后这首歌是我们的劲歌啊我现在船长哥你真是真会点，上次给我点九儿，这次给我点阿刁，下次你不会给我点左手指月吧真的要哭呢，真的，来一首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，来一首我的嗓子可以驾驭的歌好不好，家人们，来一首我的嗓子可以驾驭的歌，这首歌送给我的所有家人们，送给我的神秘人大哥。哎呀，没有学过声乐的人就是这么惨的呢，就这么计划是吗？夜已沉默，心事上闪烁，不肯回头，所有的爱都错过，别笑我软弱，我始终不能猜透，为何人生淡薄，风雨之后无所谓拥有，萍水相逢你却给我那么多，你挡住寒冬，温暖翅膀留给我，风上寂寞凋落在你的怀中，人生风景在游走，每当孤独我回首，你的爱总在不远地方等着我，岁月如流在穿梭，喜怒哀乐我深锁，只因有你在天涯尽头等着我，谢谢我神秘人大哥。风雨之后无所谓拥有，萍水相逢你却给我那么多，你挡住寒冬温暖翅膀留给我，风上寂寞凋落在你的怀中，人生风景在游走，每当孤独我回首，你的爱总在不远地方等着我，岁月如流在穿梭，喜怒哀乐我深锁，只因有你在天涯尽头等着我，人生风景在游走，每当孤独我回首，你的爱总在不远地方等着我，岁月如流在穿梭，喜怒哀乐我深锁，只因有你在天涯尽头等着我，在天涯尽头等着我。谢谢大家，谢谢我神秘人大哥，感谢感谢感谢。谁现在谁来跟我点
左手指越我的楼兰，谁点都没用了，知道吧？我把话放到这里，谁点这种歌都没用了，在我直播间，知道不？啊，除非嘛，还是有特殊原因可以的。感谢云翔姐姐，感谢云翔妹妹。2.1万人助力了，我们继续往上冲一冲，左上角的黄色爱心点开助力的榜，免费人气票我们一起甩出来了。